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盐派鲁菜陈宗明师门王富国。今天跟朋友们分享一道跟师傅学过的红焖羊排啊。那下面呢，介绍一下今天用到的主辅料哈。首先用到的是这个羊排啊，咱今天选的是这个小山样的羊排哈。再就是葱姜胡萝卜，还有花椒、白芷，这就是这个红油豆瓣。下面呢，咱把这个食材改一下刀，咱把这羊排啊剁成块就行哈。咱山东鲁西南这边啊，有一个说法叫吃福羊，鲁南和鲁西南这边都有这个说法，就是3伏的天吃羊肉啊，因为咱这个天身体里边这个湿气重，寒气大，吃这羊肉啊，把这个寒气驱寒什么的。他这个吃福羊的说法呢，它主要是，说的是那个清炖羊肉，或者是清炖羊排。咱今天咱做一个红焖的呢，咱就丰富一下这个羊肉的口味啊。这个红焖羊排的块剁的稍微大一点就行，很大的这个就再来一套。下一步呢，再改一下这个胡萝卜啊。这个胡萝卜炖这个羊肉是有几个作用啊，一个是搭配颜色，再一个就是去一下这个羊肉的膻味，还得起一个中和作用啊。这个胡萝卜，所以说这个菜，这个胡萝卜不能少哈。羊排汆一下水，要把这个血沫打一打哈，这个血沫不打干净，这个肉就腥或者膻。好嘞，咱得需要炒一个糖色，这锅里边咱来点油，这个咱有的是香米、冰糖。咱做这个红焖羊肉哈，这个糖色炒的要浅一点，炒的跟那个红烧肉的糖色是一样的就行哈。起泡的时候可以下料了，但是这个料下的料是下的小料，不是下主料哈。这红烧肉是下主料，在这个时候啊，几乎就差不多了哈。起小泡了，咱开始把小料下一下啊。再来点这个红油豆瓣酱哈，红焖的放这个红油豆瓣酱。哦，咱上次那个黄焖的放的是黄豆酱，黄焖的是放那个面酱。料下去之后啊，咱里边咱再放点花椒油，咱把这些红油豆瓣啊，还有这个小料啊，香味的咱都炒出来了啊。还有2味料哈，一个是花椒，一个白芷，去羊肉的膻味的哈，一块下去煸就行。这吃了香味了是吧？完了之后，咱就开始把这个羊肉给下去煸炒一下啊。这时候咱加水就行了啊。这个红焖羊肉和这个牛肉一样，都是后调口哈，因为这个红油豆瓣酱它是咸味很重。你如果是提前调口的情况下，它很容易口味就重了哈。所以咱这个菜一定要后调口啊，未熟练收汁的时候再调口哈。咱这种小山羊肉一般炖40分钟它就能熟，但是咱今天呢，咱这个红焖羊肉，但是因为它这个口感对要求很高，所以咱一定要煨的时间长一点，煨50分钟。好了，这个时候啊，咱转小火煨50分钟就行了啊。咱这样咱时间足够了，朋友们哈，咱把这个胡萝卜咱再放进它去，放进去之后呢，调成中火。再给它来上个10来分钟，10分钟吧。完了之后啊，咱收一下汁儿啊，来点糖，8颗糖，放4颗鸡精就行了，别的什么都不需要放了啊。好了，好，这道菜就给大家做好了。